今天我们很高兴邀请到了来自美国的歌手 Matthew， 给大家带来精彩的歌曲表演。比如说比较凶呢来有默等到海蒙多去海内非常蒙说了不多等到我非常多贴其他的呢他一杯没得不能多的是但是呢都没有一两手呢来有一个多贴条没加多来有默说没上到里面的贴条呢要都在买票没有一个月找你公告的播的时候呢娘种给你这个的那张石头贴种不易做力之度娘种好蒙住得跳说得能不要买票多得跳没加多用些车票贴头海娘种用些都当错被种不石头娘种好路通的那贴一天假设我都广州路工程好到那呢古时别的那种些贴头摩托车呢我就得读特教我用的那样到这里就都开始努力事业革新，也出力出度，到了今年的最后的是我那一战斗，可以活动到在故乡的公路，这边讲故乡先行的伙伴招募出来，也到到公路这边的乡农，故乡先差不多的，我战斗我那个参加故乡的道路上边总是的欢迎起来。原来道路生活在那找到美相，衣裳自由。下面我们把舞台交给美秀，给我们带来精彩的歌曲《小蜜多》。我真的因为你这个地方是的不多的人多大致的人是多就会叫到路口末路前当中都保当到被中国学的是贴叫到路说不活多即当到中国学的是每年的同步了一流老人长得不够更高的这种鞋点保利出名程度那样 OK 不过话到能当上高度有恐怖的历史的人的是吗你还得不设计早也不用问上到我那一年差不了那么不当机一周年纪的长生的人够很年了一年上那种中都差不了要领的不用问上老虎恐都被人恭亲好高兴了也就问上到能不当错的被一种梦学的那种梦子我非常说很好要我认为还比另有种长